大家好，我是Paul，周一到周五英文一起读。你应该熟悉哈利波特里面的一些人吧？里面有一个叫妙丽，对不对？那她演这个妙丽的女演员叫做 Emma Watson， 艾玛华森。那我们就叫她妙丽，无所谓。那我们今天的标题就是妙丽啊，她杯葛罗琳。那罗琳就写哈利波特那个作者 J.K. Rowling， 还是念 Rowling？ 其实 R-O-W 这个是可以念 Row， 也可以念 Row。那我们就叫 Rowling 好了，我好像比较常听的 Rowling， 所以他杯葛怎么说 ？Boycott， 就男孩这个字加一个 cott，boycott，boycott， 所以妙丽 boycotts J.K. Rowling， 为什么？因为 Rowling 是一个 turf 又是三小，我们今天来好好说清楚，讲明白。好，这边我们先看一篇报道，然后再看另外一篇报道，说他们已经把 J.K. Rowling 贴个标签贴成了 turf 了，所以这边说的就是刚所说的，他杯葛他，为什么杯葛他？先看一下这标题说 Emma Watson slammed over rumored Harry Potter and J.K. Rowling comments。 slam 这个字是大力的扇东西，哦，差点打到我的麦克风。 OK， 大力的扇东西，所以那个灌篮本身应该是 dunk 这个字，可是因为这个塞下去的这个动作，所以这个动作叫 slam。那灌篮本身是 dunk， 所以你问人家说你会不会灌篮，你要问说 can you dunk， 不是问说 can you slam。 那因为 slam 真的就是挥一下的这些动作，所以今天如果是门，你把门用力的扇上， you slam the door， 所以你问说 can you slam， yeah， what can I slam， I can slam a door for you but I can't slam dunk， right， 所以 slam 这个字就是挥一下这样子。那在这边讲的是他被人家挥一下嘛，差不多的概念，他被人家骂，所以 Emma Watson 就被 slam 了，被大家 slam。 为了什么事？ over 什么事呢？这 over 大家就可以翻译成为了什么事。这传就是大家谣传的，所以 rumor 这个字变被动的。 So she was slammed over rumored Harry Potter and J.K. Rowling comments。 所以据传的哈利波特以及罗琳的这一些评论，所以评论谁讲的？ Emma Watson 自己讲的。 OK， 所以她为了这些评论被大家 slam 了。 OK， 所以下面的小标题也说了 ，Emma Watson attacked， 她被攻击了 online for reportedly saying， 所以因为她据说说着 she was reportedly saying what she would return to Harry Potter if J.K. Rowling isn't involved， 所以她会回来拍哈利波特的接下去的那些集，好像已经没有了。不过你知道 J.K. Rowling 一直出一些前传嘛，对不对？什么怪兽与他的跟什么发源地什么这些，你大概知道，我是没看。所以她说她会回来继续拍，如果 J.K. Rowling 没有牵涉在其中的话，也就是说，有他没我这样子。OK， 有他没我。All right， 好，我们继续看下去，看一些能够看一些什么有趣的词。大概看一个 corroborated， yeah， 这里。好，所以他现在 under attack by netizens 就网民这样子。After the release of an uncorroborated report alleging that she made an inconsiderate remark against Harry Potter creator J.K. Rowling. Yes. 这里有一个词，所以有一个东西被 release 释放出来。什么东西呢？未经证实的报道。所以这里未经证实用的词叫做 uncorroborated. uncorroborated. 所以 corroborate 这个动词。Corroborate 就是证实、巩固、坚定，那加一个 on 在前面就是反过来，所以就是没经证实的、未经证实的。Uncorroborated， uncorroborated report， 我一直把这个念得很烂哦，干，所以没关系，我就难看给你看，你就知道老师也不见得，老师也不怎么样 ，right？ 所以要是你念得不好，或者是你那时候卡卡的话，那 think about me， 你就会觉得你好过多了 ，right？Uncorroborated， 相信我，多念几次就会上你的嘴巴了，所以你看，我就在你面前多念几次给你听，你就会发现我念得越来越好。Uncorroborated，Uncorroborated，OK，、okay， 好，可以了。那为什么呢？好，所以这个 Uncorroborated report， 那他就据称着 alleging she made an inconsiderate remark， 他就发表了一个 inconsiderate， 就是considerate 可以翻成贴心的或之类的，所以他就讲了一个不太贴心的一个 remark。一般来说就是言论，可是有些地方我们有时候把它翻译成攻击。像如果你今天讲了一个 If you made a personal remark， 一般我们理解为你在做人身攻击，而不是一个个人的意见的概念。我也不觉得这是过度翻译，因为 If you made a personal remark on somebody， 那的确你应该是在攻击他，没有错。OK， 好，所以这样子这个字 OK， corroborate。
那下一个字我们看的是 condemned 呀、yeah, 这里 OK， 所以在这两个人中间都有 tension， so tensions between、Watson and Harry Potter author Rowling have allegedly been building ever since Rowling came out with a series of controversial anti-trans tweets。 所以他们两个之间的紧张压力 tension 就根据就、据说了 allegedly 一直有在堆起来，自从什么时候开始？ Ever since， 自从这个 Rowling 呢讲出了一大堆 came out with、讲出一个 a series of 一连串的 controversial 就是有争议性的什么东西呢？ anti-trans tweets， 所以就反、反变性人 OK， 反这个改性别的一些推特的这个 推文。那虽然说 Watson 并没有直接的去谴责他，但是他却有的确有说一些，就是说啊，就 trans people deserve to live their lives without being constantly questioned。所以他说的是啊、变性人是有值得能够活他们的过他们的人生，而不会常常被人家质疑 without being constantly questioned。可以，好，所以 condemn 这个字刚说的就是这个谴责他。那 condone 这个字顺便讲一下，就是反过来。所以不过他常用在否定的那个内容里面。好、像要国际间的关系啊，我们谴责你的这个国家的行为，说 we condemn your behavior， we condemn your decision， condemn 这个字常看到，可是我们也可以讲成说我们并不会容许这样的行为， we will not condone such behavior。 所以我们常把 condone 讲成否定的，对，所以 condemn 是谴责， condone 就是容许。好， OK， 好，那没问题。然后接下来他也说，说谁呢？说这个 Emma Watson 有一点点没有心怀感激，好，所以这边说了，所以反正有 subsequently slam Watson， 有看到 slam 这个字，那有很多的 critic， 所以他的最大的这个评论就是 with her biggest critics saying that she is being ungrateful for Rowling， 所以他对他不够没感激，所以 grateful 就是感激的 ，ungrateful 就是没感激的，然后他又这个 boycott 他。Yeah, 下一句就是了。OK, on all that she has done for her career, some have even promised to boycott Watson's future film. 哦、oh, ，所以其实有些人要去杯葛这个华生之后的那些电影，这样子哇，就为了要来去把它给 cancel 掉。那你知道 cancel culture 吗？好、哦，对，把它取消掉。那这样好像也不太好，我也不知道。那后面有人就说了，就说 J.K. Rowling 跟 Watson 之间其实是没有心结的。好，那所以这边有个词叫做 bad blood， 所以这边讲了一大堆人，那怎么样呢？所以他们就跟粉丝担保 ，so they assured fans that there's no bad blood between Watson and Rowling。虽然说他们有一些意见上的不同，好，所以看到这里大家可以了，所以 bad blood 多讲一下，就是两个人之间有着那个心结这样子，有仇恨。那我们就来看另外这边这个报道，就是 Rowling 他被人家说是，我能不能 ？Yeah, good。所以他是一个 turf， 而且这个事实上是这 Forbes 的报道已经应该是去年的事情了，但没有关系，我们这边再看下来。这边说的是一个推特的推文可能只有280个字，可是他却能够说非常非常多的概念，好，他能够传达很多的讯息。So a tweet may be limited to only 280 characters， character 就是字母， but it can convey so much more， 他能够说的真的很多。 So in the case of J.K. Rowling， celebrated author， 所以他是一个大家都觉得很棒的他反正就卖 Harry Potter 的这个小说嘛，说 Rose to Fame 就是靠他成名、哦、Rose 就是 Rise 的过去式，他就到达了这个名声的顶端 Rose to Fame。 好，那他怎么了呢？但是他有一个 tweet， 那这个 tweet 呢就确认了大家对他的怀疑， confirmed suspicions that she is a TERF。 好，我们来看一下 TERF 是什么。 TERF 是一个 acronym， acronym 的意思就是只要这个东西缩写是能够念得出来的，就 TERF， 你很容易就会觉得哦，他就念成 TERF 啊，所以相对来说，如果念不出来的话，它就不是 acronym， 它就只叫做 abbreviation。所以我这里稍微说一下，我记得这个东西我也讲过了。OK， 所以 acronym 是能够讲得出来的、念得出来的，即便它不是字也没有关系，因为 TERF 有一个字叫 TERF， 这个 TERF 就是你的那个管辖领域之类的，多半用在黑帮里面啊、哦，这是我们的地盘，我们的 TERF 这样。那但是它发音是一样 TERF 的话，所以总之它是一个 acronym。那如果今天是 abbreviation， 它就只是一个缩写的东西，像 NBA、FBI 都属于 abbreviation， 都不是 acronym。好，所以 TERF 是一个 acronym for what？ Transgender Exclusionary Radical Feminist， 所以 TERF 这四个字，
分别讲一下 transgender 变性 exclusionary 对不起 exclude 就是排除在外，那 include 是包括 exclude 就是把它排除在外，所以 exclusionary 就是把它排出去的形容词，那 radical 叫激进的， feminist 是女权主义者，所以这是一个排除变性人的一种激进的女权主义，也就是说今天你是一个男生，你变成了女生变性了，我不会把你当姐妹，因为对我来说你他妈的还是男人，所以我要把你排在外面。那对于左派的觉醒的青年来说就觉得，哦，不可以啊，当然不可以这样，他现在变成女生了， If this person identifies as a woman, we should consider this person a woman, right? 如果这个人认为自己是女人的话，我们就要把她当成女人， It's the heart that counts。 这是左派的思维想法。那你说如果我的看法一般同意一般不同意，说真的，那这个西方在吵这个东西吵了不知道多少年了，那我深受一些人的影响，像我常听的 podcast 的 Joe Rogan 或这些的，他们就说，你如果今天说变性之后女生就是男生就是女生，那好啊，那我今天把自己练得很壮，然后打 MMA， 然后打一打我就好来变个性变女生，那我知道他有一些规则，像例如说你可能要打荷尔蒙打多少多少年或之类的，或者你的变性不可以是上个礼拜变完这个礼拜就来参赛，不行，我知道他有 set 一些这个规则，有关于能够参赛的规则，可是说真的啦，一个男生经过了 adolescence 的那个青春期的发育，骨骼整个架构拳头的大小都跟女生不一样，然后等到他成年了以后都已经经历完了那些过程之后，他突然间蹦来个变性，然后过了几年合格了之后来参赛，他照样可以把女生揍得乱七八糟的，所以我不同意这种所谓的公平，哦，所谓的我们应该体谅她变成女生可以让她来参加一些什么东西。 No, I don't agree with that. Not completely. Maybe parts of me would agree. 如果今天你是一个 I don't know, 这听起来就很 bias, 如果今天是一个可能比较弱小的男生好了，然后他如果变性去跟女生打，说不定还打输，那我可能就会觉得，oh, that's okay, right? But I don't know, 这个总之是一个很 controversial 的东西，好，但不管了，所以总之他就被 label 成了一个 TERF, 听懂了齁。那这个事实上是一个这样子的女生所创造出来的一个词，所以这边创造出来的词的中文英文叫 coin, so this is a term reportedly coined more than a decade ago, 所以超过十年前就已经被人家创出来，所以这边讲一个字叫做 coin, 所以 coin 这个字你可能一般理解为钱币，可是我们也可以说叫做创词啊，OK, 创造出一个词汇。所以这个词是谁创出来的啊？一个 cisgender heterosexual woman, 我们讲过这个，不过已经好一段时间没讲了，所以我们这边复习一下。所谓的 cisgender, 我们理解为顺性别，而且我那时候讲的我相信其实不够完整，哦，因为现在有一个更完整的版本，现在更完整的叫 cishet。 我那时候讲的是你生下来你 biologically, 你生理上是，我讲我是男生嘛，哦，If you're biologically male, OK? Identify as a male, as a male. 所以我生下来生理是男生，哦，我有鸡鸡，然后我心里觉得是个男生， so I identify as a male. 那其实这样就是 cisgender, 这样就已经够了。我以前有讲还有我喜欢女生异性恋的部分，殊不知其实应该要拆开来看，所以他这边才强调他是一个 cisgender 还加上 heterosexual, heterosexual 就是你是喜欢，我们讲的两性中的异性的这样子。那所以他们现在很方便的把这两个字合起来就叫做 cishet, 所以我如果今天跟你说 I'm a cishet male, 那就是这三个东西，就是我 biologically male, identify as male, and I like girls, I like women,所以这三个合在一起 cishet, 那这个文章他没有用这么复杂的，他就是 cisgender heterosexual woman, 好，这样就懂意思了。好，所以那而且他下面说的其实就很麻烦，你知道吗？他说 TERF 这个词啊是个 slur, 没错，对某些人来说是 slur, 对其他人来说是一种很正当的描述，然后这边说的其实两边都有人拿它当武器来使用啊， fine, OK, 那我们就来看一下，我们最后多讲一个东西，就是 J.K. Rowling 他的那个 tweet 长什么样子好了， OK,哦，这边看不到他的 tweet, 我要这样打开回原本这个才看得到，好，但没关系，我们这样可以看到就好，然后拉过来一点， Where is it? 好，我把这个萤幕拉大一点，抱歉，因为这边出现一大堆广告， What the hell, OK, 在哪里呢？这个 tweet 好在这里了，来来吧，我们可以看到了，抱歉，来，所以 J.K. Rowling 说 Dress however you please,
Call yourself whatever you like. Sleep with any consenting adult who will have you. Live your best life in peace and security. But force women out of their jobs for stating that sex is real. 就讲这样，那他这样就被贴标签成了 TERF 了。我们看一下这里到底问题，也不要说问题是什么，就是他的症结点在哪里。你想怎么穿随便你 ，dress however you please。这个 however 不是然而哈，就是 how you would like to dress, go ahead and dress that way。所以你想怎么穿，你就想怎么穿吧。OK， 所以 dress however you please， 你想怎么穿衣服就怎么穿衣服。Call yourself whatever you like， 你叫你自己随便叫，你想叫什么就叫什么，你想跟谁睡就谁睡。Sleep with any consenting adult， 所以 consenting adult 就是我同意跟你睡，我就跟你睡。Consent 的意思就是许可。So sleep with any consenting adult who will have you， 所以愿意接受你的。这就在讲 trans 嘛，对不对？所以今天如果是一个 trans 想跟我睡，我大概是不 OK， 所以 I will not have this person， 因为对我来说那不是一个我在性上会去被吸引的一个人。那但总之他这三行三句话都是在讲 trans 的，你们想怎样就怎样，想怎么穿怎么穿，想叫你自己什么叫你自己什么，愿意跟你睡的你就跟他睡 OK， 然后只要互相同意就好。那过着你最好的生活， live your best life， in 在这个平静中以及在安全中， in peace and security。 但是你要是逼着女人让他们没工作 ，OK， 借由什么方式呢？就是就借由说啊，我这个性别可是真的这样子，对他认为这个人的性别不是真的 ，OK， 而且他逼着女人没有工作，怎么说？因为这讲另外一个故事，我们没有时间讲，我也不想讲了。就有个人叫 Maya， 那这个 Maya 下面有讲，如果有兴趣，你去点这个文章来看。他说的这个 Maya 干嘛呢？就他。他被一个 transgender 好像夺走了工作，简单来说就这样子，然后就社会就哗然，所以就有人去支持说啊，不可以，为什么可以？他被夺走工作，那这个人也有 file complaint 啊或什么这些的，然后反正细节部分我大概就 that's not going to that， 但总之我们讲到这里大概差不多了，你就知道，就是这一个推文让 J.K. Rowling 被贴标签成了TERF 这样 ，OK。啊，有时候你会觉得这种 gender issue 好啰嗦好麻烦哦。OK， 你一不小心选了一个边站，然后选了一点点不够左的立场的时候，你就会被整个左派唾弃掉。所以你必须要非常左，你才能够保持在浪头上的感觉。我一开始对这东西很有兴趣，现在还是有。我只是好奇他们能够把这个东西推到哪里去，而并不表示我就同意他们说的每一个概念。就像这个部分我就会觉得好容易冒犯到人家，好累哦。好，所以 I sympathize with J.K. Rowling， 我的立场是这样子。Excuse me。好 ，Anyway， 我们大家讲到这里够了。我是 Paul， 我们下次见。